民众大喊着自己的心声，希望政府能听见他们的声音。这些都是北市里因乌溪鸟嘴潭人工湖工程计划即将被征收土地的乡亲们，并于2日来参加水资源局所召开的第二次公听会。这次与土地征收价格为商讨重点。目前咱这个人工湖这个征收的办法，对咱地方真正不利啦。你一直要大大好好，你为着要做水库，哦，把遐人弄到个钱。叫伊强迫伊爱迁走，啊来牺牲阮遮住伫遐，原地住伫遮住百外年、一两百年的人伫遮。吼、哦，伊实在讲，你爱讲，迄个地上要补偿，还是讲地价补偿吼，伊无再来去别里买物件啦。真知影迄个地价嘛俗，啊那建筑又老了，啊希望讲政府会当讲重视这点，吼、哦、啊，就是讲地价啦，讲这现住好些吼。给大家有一个安心。征收土地面积占最多的北市里，有着250公顷的乌溪畔农地会被征收，地主有着780多人。而目前政府开出的征收价格过低，造成许多乡亲不满，并担心万一征收价格低，买不起其他地方的农地，唯一能赚钱的土地就也没了，未来怎么生活都还是一大问题。来现场听取乡亲心声的议员们也都表示，会与居民站在同一线，盼政府以及水资源局相关单位能听见人民的心声，与乡亲达到共识。咱嘞交水潭嘞，啊，这个水库嘞，啊，已经吼、哦、吵吵闹闹吼、哦，已经十几年吼、哦，啊，竟然嘞，啊嘛一直伫议会嘞，一直来督促吼，啊嘛希望会当嘞提高价格，啊嘞啊先嘞，予咱嘞这个啊这原始居民嘞会当。安居乐业啦吼，互因咧分配，包括因未来啊要安那哩啊，所有的计小的新官啦，啊，这拢非常非常的需要吼。我希望讲咱官府甲咱所有的一定爱做甲吼，互咱的时代满意。啊，所以讲不管补偿费，这个变动吼，啊，过来周围啊，这个回馈啊，总是希望地方有一个共识吼。补偿费，甲一个阶段吼，甲什么阶段，大家地方会满意，吼，啊，过来就是吼，对着观光的考量，对着周边吼，这个收益，哈，对着地方的回馈，拢总爱重视，吼，这是啊，等对地方的心声，大家共同来努力吼。鸟嘴潭人工湖其中63%都是私有地，以草屯镇北市里影响最大。政府建立地方建设，造福人民是好事。但在征收的过程中，是否多方考量，顾全大局，别把国家的建设建立在地方居民的痛苦上。民新闻林轩，草屯采访报道。